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9、2、3、10、2、3、11、2、3、12、2、3、13、2、3、14、2、3、15、2、3、16、2、3、17、2、3、18、2、3、19、2、3、20、2、3、21、2、3、22、2、3、23、2、3、24、3。好，这是第一段24个3拍。接着跳第2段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9、2、3、10、2、3、11、2、3、12、2、3、13、2、3、14、2、3、15、2、3、16、2、3。好，这是第2段16个3拍。接着我们来跳间奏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9、2、3。好，这是间奏9个3拍。它的舞序是前舞1、2，间奏1、2、2。2完要接1的时候，会多一个3拍，因为你勾转过来之后，直接放下就好。这就是多一个3拍。接着又到第1段，第1段没有后面的，第1段它的整个只有跳16个3拍，没有跳后面。我们把结尾的第1段跳一次来看起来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9、2、3、10、2、3、11、2、3、12、2、3、13、2、3、14、2、3、15、2、3、16、2、3，再多一个3拍做 ending。